接下来这一首呢，大象。小朋友，动物园里面最大只的动物是什么？就是大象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乐团里面最大只的就是低音提琴，所以呢，这首曲子就特别用最大只的低音提琴来描写大象的样子。那小朋友听看看哦，看看像不像大象哦。